亲爱的网友们，新年好！今天呢，我给大家分享一个视频。这个视频呢是英特尔第8代平台一个装机视频。接下来呢，我们来看一下怎么样组装一台 PC 吧。那么在这里呢，首先我们要装的是英特尔平台。这个呢是七彩虹 CB360M-F 的一个主板。用的硬盘呢是联想的固态硬盘，内存呢是创9的16个 G 的 DDR4 代，然后 CPU 呢是英特尔i3-8100-1151接口的，也就是我们的第8代 CPU。然后显卡这里我用的是影驰 GTX 1060 6个 G 的。然后在这儿呢，电源呢我用的是长城巨龙1000瓦的这样一个，这是一个模组电源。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装机吧。要装电脑呢，我们首先得要识别一下这样一些主板的接口。首先呢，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地方，这个地方是我们的 CPU 接口，这个地方可以拔下来的。这样一个，然后这个是 CPU 供电接口，这里是8针的，有些电源呢可能只有4针，插4针也没什么事儿。那么从这个地方我们可以看到有一个 CPU FAN， 表示的是 CPU 的散热器散热风扇就接这个地方，还有一个 SYS FAN， 这个呢我们可以接机箱上边的风扇。那么在这里还有2个插槽，这个就是我们的4代内存的一个插槽。然后这个地方这是24针的主板供电接口，这个是我们的硬盘接口或者是光驱接口。现在的硬盘和光驱基本上都是这样一种接口的。那么我们来看一下还有哪一些接口。这个是接我们的 M2 硬盘或者是奥腾的内存，就是接在这个地方的。然后这个是我们的显卡插槽。然后我们再来看一下这样一些的。从这个地方我们可以看到有一个 FPAN 这样一个，那么这个呢就是我们的前置面板接口。其中呢我们可以从这个地方可以看到有一个图，这个呢就是我们前置机箱的一个接口。我们可以看到有一个什么呢 PWR-SW， 那么这个呢是我们的电源接口。下边有一个 RESET， 这个呢是我们的重启键接口。然后再来看一下有一个 PWR-LED， 这个是我们电源指示灯的。然后再下来有一个 HDD-LED， 这个是我们的硬盘指示灯的。那么我们再来看一下这个地方，这个呢是我们的 USB 3.0 接口。然后我们再来看一下这儿还有一个 USB 接口。然后这个是我们的前置音频接口。然后需要注意的是，这个是有一个 COM 口，这个不和我们的 USB 接口有点相似，但是一定要注意，这个 COM 口不是我们的 USB 接口。那么再来看一下，这儿还有一个 SYS FAN， 这个也是机箱风扇的，我们可以接那个机箱上边的风扇。那么再来看一下后边的，后边呢我们可以看到有一个键盘鼠标的 PS2 接口，以及 USB 2个接口， VGA 接口， DVI 接口，还有就是 USB 这样一个接口，网线接口以及音频接口。其中呢中间绿色的这个是我们的声音输出的
然后这个红色的是麦克风的，然后这个蓝色的是音频输入，记得中间这个绿色的才是接我们音箱输出的这样一个接口。那么我们来看一下装那个 CPU 和我们的内存。那么在这儿呢，我们上 CPU 得需要把这根拉杆给往外边拨一下，然后给往上拉，然后我们需要安装我们的 CPU。在 CPU 呢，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地方有一个什么呢？左方和右方有一个缺口，我们需要对应主板上边的这个凸起，这样一个，不要上错了。这个呢上错的话 CPU 那就玩完了。那么我们给接上去，给挪动一下，摇动一下，看一下已经装好没有。那么呢再放下这个盖子，然后推一点，然后这个地方一定要注意，在螺丝之下，然后往下边一压，给压住，这样一个就可以了。那么接下来呢，我们再来上一下那个散热器。这个呢就是我们的英特尔的一个散热器，这样一个。然后这儿呢还有一根电源线，在这儿摇啊摇摇。那么我们来看一下怎么样装的。那么主板上面呢有几个孔，我们放进这个孔里边，这样一个。然后呢这个往下边一压，听到咔嗒一声就可以了，这样一个。再来可以了。那么这个呢是我们的 CPU 散热器的这样一个，我们需要接在这个位置， CPU 散热器的接好就可以了。那么再来看一下内存条。内存条呢那么从这个地方我们可以看到右边要多一点，左边要少一点。那么在这个呢也是一样，我们需要跟它包上去，然后需要注意这个地方，然后这个缺口一定要对应下边那个凸起，这样一个。往下边一压，那么到位了就可以了，这样一个。这个是我们的内存条的。那么接下来呢，我们就把它上到那个机箱里边去。在这儿呢，我们可以看到这个是七彩虹的一个小的主板，螺丝孔呢在这个位置、这个位置和这个位置，这儿这个地方是水平过来的，这样一个。那么我们在装机箱的时候，装机箱里边的时候，一定要注意螺丝的这个孔的位置一定要和我们主板上边的那个孔的位置对齐，这样一个。比如说你上的是大板，那么这两颗螺丝通常就应该是在最下边的这个位置和这个位置。这个呢由于是小板，所以呢就是在这样一个位置。在上那个机箱之前呢，我们还要把这个挡板，这样一个就是这个主板的这样一个挡灰尘的这样一个挡板，
我们跟它拷进去，这样一个。在拷的时候呢，应该怎么样拷？我们来看一下。先拷住下边的这样一个，那么这个呢，就是烤好之后的一个状态，这样一个。然后呢，我们还要把这个连接主板的这样一个接口给说一下。那么我们来看一下，那么其中在这儿有一个什么呢？红白，等一下，有一个红色、白色、绿色和黑色。那么这个呢，我们可以看到上边有个什么呢？有一个 USB 接口 ，USB 的一个标识，表示的是接主板上边的 USB 接口。还有就是这个我们可以看到有一个什么呢 ？AUDIO， 这个是前置音频接口。那么再来看一下这上边呢，我们来看一下，第一个是 POWERSW， 这个是我们的电源开关的。那么再来看一下这个蓝色的，有一个 RESETSW， 这是重启的，也就是说橙色的这个是开关，蓝色的那个是重启，这两根线比较重要。那么接下来我们再来看一下这个地方有一个 HDD LED， 表示的是硬盘工作的指示灯。那么这儿还有一组白色和绿色的，这组是 POWER LED， 这个是我们电源指示灯的这样一个。那么我们来看一下接主板。那么在这儿呢，我们跟它接上去，这是 Power 的 PWER 这样一个。我们跟它接上去，然后蓝色的这个是我们的重启线。那么这个是我们电源指示灯的这样一个，白色的这个是副线，我们接在里边儿，然后绿色的这个是正极，我们接在外边儿。在这儿呢也是，这个是硬盘指示灯的，有颜色的是正极，我们接在外边儿，这样一个。因为这个地方我们可以看到，它这个地方有一个正极，这样一个不是很清楚，这样一个。那么我们来看一下这个 audio 的 audio 就接在这个地方，这是前置音频，这个是红白绿黑，这个是我们的 USB 接口，这样一个。那么呢，插一个孔是在右侧，这个地方也是在右侧，接上去。
那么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装在机箱里边去。这机箱里边呢，我们需要注意的是这个档案板的那个孔的位置和我们主板的这样一个必须要对齐，给放进去，并且呢，看到这个螺丝孔的位置给对齐，这样一个。对齐之后呢，我们就可以上螺丝了。上螺丝的时候，我们需要注意的是，先上对角，也就是这个和我们这样一个位置，这样一个。我们来上第一颗，再上我们的第二颗。这个呢，我们上对角。那么接下来几颗我们上好。接下来呢，我们把这几颗螺丝给全部上好。然后把我们的硬盘线给接上去。硬盘线呢，在这儿接那个 SATA1 这样一个接口。然后把我们的硬盘上去。这个硬盘的数据线接好，那么接下来呢，就插我们的显卡，这样一个影磁 GTX1060，这个英特尔 i3-8100。性能挺强的，相对于7代的 i5-7500。上这个显卡的话，不管是游戏编辑，打游戏还是视频编辑，都应该没什么问题。那么接下来就是上我们的电源。电源呢，在这儿风扇应该向里边，把里边的热风然后向外边抽出，所以呢应该这样一个。那么我们跟它接上去。这个模组电源有一点大。然后呢，我们把几颗螺丝跟它拧紧，电源的这个螺丝
我在这儿呢，没走背线，实际上走背线的话要更好一点，那样的话看起来要美观一些。接下来呢，我们来接主板的供电线。这儿有一个口子，这儿有一个凸起，这个口子呢需要勾住那个凸起。然后找到我们 CPU 供电的线，这个地方是8针的，我们这个也是8针的。有的电源可能没有8针，只有4针，插4针也没什么事儿。只不过呢，好一点的电源那是肯定有8针的。那么再来看一下这个显卡，要插6针的这样一个，你跟它接上去。如果说不接这个6针的话，显卡就没法显示。然后就是硬盘电源线的这个口向上，这样接好之后，我们把这个线给绑一下，因为我们没走那个背线，绑一下要更好一些，免得看起来乱糟糟的。把这个线绑好，主要是防止这个线把那个显卡风扇给卡住了，把多余的这个扎带给剪了，这样就可以了。我们来试一下，看能不能开机。现在呢，我们就把这个主机搬过来测试一下，是吧？
谢。USB EP 接口。看一下能不能开机，转。咦，怎么还不显示啊？耶，搞定！因为呢，这个硬盘里边没有系统，所以呢，开机就成了这样。所以下一步我们准备装一个系统，把系统给装起来，这台机器就可以使用了。好吧，再见，关机，拜拜。